孟师傅，你说这空调4000多，还真有人买啊？谁管它了？这4000多、5000多，跟我们有没有关系？同样是花4000多，你是选择大金还是30，还是我们今天去装的中广欧特斯 1.5 匹干到了4000多？真有人买呀！这2台是上一次装的啊，4000多。阿姨，你怎么又买一台？你不能同时买2台吗？还得跑2趟。小家伙说这个好，这个不需要遥控。小孩要的，小孩要的，小孩说那爸爸的好，不要遥控合适。耶，小朋友，你为什么也非要吵着要换这个空调嘞？这个空调好用，我之前那个制冷效果不好。这阿姨家不差钱，你看这用大金，这跑来买中国，你说这好玩啊！这次和上次的是一模一样，这阿姨就心疼这个孙女，不错不错。孟师傅，你说这空调4000多，还真有人买啊？干什么？谁管它了？这4000多、5000多，跟我们有没有关系？空调装好就行。说归说，闹归闹啊，孟师傅还是要给人家装好，毕竟是小朋友睡的房间啊。开玩笑，那必须的，好歹扔好几趟了。空调呢，小哥还是那句话啊，没用过之前，大家都觉得它是个杂牌。但是真正用过了以后，不差钱的人，人家真正用过了以后，图的是品质，知道吧？阿姨，这个语音功能就不用给你讲了，都会了。会。行。那你就监督他干活吧。阿姨还有个事儿跟你说一下，这空调10年免费包修啊，10年之内不用你花1分钱。其实这个话啊，小哥不用说出来啊，这个上面空调上面就有标签。干啥？转不断吗？转不断，您用牙咬一下，它才结实。外机采用的是410制冷剂，外机净重33公斤，水平尺达到好啊。这人家正好在床头，你这滴水整的就尴尬了啊。可以挂牢啊，一定要挂牢。再次提醒，这毕竟是人家在床头，而且还是小朋友。可以。这个外机好装，这1楼装空调就是舒服。抽真空，多吹一会儿啊。变频空调对抽真空比较严格啊，所以说我们抽真空只要真空抽到位，这空调质量没有问题的话，这空调效果就会非常的好。日本空调专属标，空调是变频新国标1级能效，5.28的能效比。这个阿姨为什么选择他家用这个日泵空调呢？日泵空调呢，它的最大优势就是在于冬季制热是非常的强劲，因为我们常规的空调啊，到了零下8、9度啊，冬天制热就衰减了。但是日泵空调贵有贵的道理，因为它压缩机采用的是喷气增寒的，和我们普通的压缩机不一样，所以喷气增寒的压缩机在冬天零下35度都能制热。用你给它读好啊！行了，空调装好了，小朋友。小欧，我在，开机。空调已开机。好玩吗？好玩。好玩。好，行。晚上睡觉该讲梦话。不要讲梦话，别把空调打开了又关掉了。小欧，我在。18度。已为您调到18度。小朋友，你因为你比较年轻，跟你讲一下，这个空调它是带手机互联的。你手机在吗？手机在的话，可以让他帮你弄一下，我们工作人员帮你弄一下。你给他弄一下，他这要下载的吧？你帮他下一下，帮他弄一下，然后帮他弄好了就行了。他要按步骤一步一步来。连接中啊？7%、8%、9%，等它100%就连接好了。这样连上了，可以找到了。试一下。调了？啊？怎么没叫呢？这调没叫是吗？哦，它不叫声呢。明白。你再调一下。这样看。调温度没看到。16度、19度。它没了。它不叫的。可以。好，行了。有了这个智能手机互联呢，就比较方便。比如说我们在家离家还有10分钟左右，还有15分钟左右，我们可以提前把空调打开。这样的话，一回家家里就凉快。我还是那句话，如果让你花4000多买这个空调，中广欧特斯，你愿意吗？但是还有一句话就是，它制热能力超强啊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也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